iPhone 6显示以及触摸部分的维修。我们先来看看显示屏的线路图。打开原理图之后，再打开一线通点位图。在点位图上找到这个显示屏的接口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编号叫 J2019。然后我们在原理图上找到这个 J2019 的线路图出来。这个就是显示屏接口的线路图了。这个显示屏的接口，这个很多信号，就是显示屏看起来很复杂。我们把所有的信号分成两类信号，一种是供电信号，就粗线条；一种像这种粗线。接粗线条的带有 PP 这个字样的，就是供电信号了。其他的我们就笼统称之为数据信号。如果一个机子没有显示了，如果是主板问题的话，那么要么就问题出在供电部分，要么问题就出在数据部分。我们首先排除供电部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供电部分比较容易损坏。另外一方面，供电部分的话，它线路比较少，只有几路，所以检查起来、测量起来就比较快。数据部分的话就有很多，测量起来就比较麻烦。所以我们先排除供电问题。供电信号是否正常，我们是可以用万用表测量出来的。那么这些数据信号，我们要怎么样去测量它的好坏呢？因为我们做维修的，通常这个工具的话是比较简单的，只有万用表、电源表。不像工厂的话，它有专业的，比如频谱仪、示波器之类的。我们用一个简单的方法来判断这数据信号是不是正常。像这数据信号，如果它不正常，它大部分的表现形式就是什么呢？要么某一路数据信号它线路不通了，或者某一路数据信号它短路了。无论是不通或者是短路，我们都可以通过用万用表测量这些数据信号对地的阻值，来判断它是不是不通了，是不是对地短路了。不通的我们就把它搞通，短路的我们就搞到它不短路，一般情况下就能排除故障了。也就是说，对于这些数据信号部分的维修来说，我们不需要去看它叫什么名字，不需要知道它有什么作用，只需要判断它通不通，有没有短路。因为我们的工具是有限的，我们只有万用表，
先来看看供电部分的测量方法。显示屏接口的供电部分分为两部分，一部分是显示屏的供电，比如这个 PP1V8， 这个 PP5V7， PN5V7， PN5V7 这个带 N 的就是负数，负 5.7 伏的意思。下面这3路供电就是显示屏的供电了，上面的这3路供电就是背光灯的供电。PP LCM BL LCM 就是液晶的意思，那么 BL 就代表了背光灯的意思， B 就是 BACK 背面这个单词的第一个字母， L 就是那个灯光英文单词的第一个字母。下面我们先讲一下显示屏供电部分的。灯光部分的话，我们在下一节课再讲。这个显示屏的供电 PP5V7 PN5V7， 它是要在装好显示屏，并且显示屏在灯亮的状态下才会工作，才会有这个电压送过来。从4代到现在的 6S， 它的显示屏部分都会有这样的一个信号LCM2 PWR-EN， 这个就是显示屏的启动信号。装上显示屏的时候，当这个显示屏灯亮的时候，它就会输出这样的一个信号。这个信号一方面送给电源 IC U1202， 一方面送到 U1501， 就显示屏供电 IC。 这个显示屏启动信号送到 U1501 之后， U1501 就分别输出 PP5V7 PN5V7 PP5V1 的电压，分别供给显示屏以及触摸屏。由于显示屏启动信号是由显示屏提供的，如果显示屏不装的情况下开机，它就没有这个信号出来， U1501 就不会工作，我们就无法测量 U1501 是不是正常的。所以我们要测量这个显示屏的供电电压 PP5V7 PN5V7， 必须要在装屏的情况下开机才能测量得到，这样测量就非常麻烦。下面我们来看看怎么样在单板开机的情况下来测量这些电压。这个显示屏的启动信号我们实测它是 1.8 伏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借一个 1.8 伏的电压给它。跟它挨在一起的这个复位信号我们实测也是 1.8 伏的，而且单板开机的时候这个 1.8 伏就有了。我们可以把这2个信号连在一起，这样我们单板开机的时候显示屏供电部分就会工作，我们就可以测量它的输出电压。我们来看看点位图，
这个16角就是启动信号，这边这个复位信号。我们看这个黄色相连的就知道，它们分别跟 FL2035、FL2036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电感连在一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容易焊接。下面我们短接 FL2035跟 FL2036。短接好之后，下面我们来测量显示屏的供电。来看看点位图，放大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下面这一排左边数过去，第2角、第3角就是 PN5V7 跟 PP5V7。下面就来测量一下第2角、第3角这两个电压是否正常。为了方便测量，这个电源表除了接上苹果专用的供电线之外，还要接上一条鳄鱼夹。把万用表黑色的表笔跟电源表的负极相连。准备一条开机排线，按开机键开机。我们测量 PP5V7、PN5V7，我们可以看到正负 5.7 伏都有。那么我们可以判断 U1501 工作正常。如果测不到这两个 5.7 伏的，我们就可以判断 U1501 有问题。下一节课我们会继续讲解显示屏跟触摸屏部分的维修。